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风铃情感频道。您的点赞和订阅是我更新下去的动力，谢谢您。攻略冯婷婷的第四年，她终于答应嫁给我了。可是婚礼当天，她却为了另一个男人逃婚。我穿着西装追了出去，她说：方舟，你就不能大度点，她现在在生命垂危了，我必须赶过去陪她，婚礼以后我们再举行。随着耳边传来叮咚，任务成功的提示音，我灿然一笑，放开了手。从大一开始，我就是冯婷婷的舔狗。舔到什么地步呢？无论白天或是夜晚，只要冯婷婷有需要，我就会第一时间出现在她的身边，送水、送早餐、占座，这都是最基本的。我甚至会冒雨排上几个小时的队，只为了给冯婷婷买一款限量包。周围的同学都笑话我，明明家世长相样样不差，怎么就那么舔狗，好像离开了冯婷婷就活不下去一样。其实他们猜对了一部分，我确实离开了冯婷婷就活不下去。冯婷婷一开始对我的这些示好是冷淡拒绝的，因为她心里一直有一个出国留学的白月光。后来可能是因为我太舔了，使唤起来方便，她也就习以为常了。出去玩偶尔会叫上我，虽然多半是去结账。他的朋友们表面叫我姐夫，背地里笑我舔狗，这些冯婷婷都知道，却从不制止。事情的转折出现在大二那年，冯婷婷跟朋友去山里露营，返程的时候车子突然坏了，他半夜打电话给我，因为山里信号不好，我也没太听清楚，只听到他说让我去接他。于是天不亮我就开车往山里赶，到的时候却发现他们是五个人，而我开的是小车。冯婷婷思考了一瞬说：方舟，我们这几天露营都玩累了，实在没有体力再等下去了，要不我先开你的车带他们回去，等出了山有信号了，我让车来接你。我听着耳边的提示音，毫不犹豫地应了声好。冯婷婷开着车和她的朋友们走了，而我独自在山里等了一夜，差点冻死，还是在山路上碰到了另一队来露营的人才得救。因为在山里受了凉，我连着高烧几天，烧成肺炎，住进了医院。冯婷婷来看我的时候，不情不愿地道了歉，说那天出了山，刚好听说朋友出了事情，她伤心之下跑到了酒吧，所以把我忘记了。我低下头，不让冯婷婷看到我脸上的表情，如果不是刚好有人进山，我可能会被冻死。他不耐烦地啧了一声，然后一副施舍的语气说：不是也没出什么事吗？这样吧，这次确实是我不对，为了补偿你，我答应你的追求，我们在一起吧。我没想过自己的初恋会如此草率的开始，当即愣住了，手指不自觉地蜷缩，指甲抠痛了，掌心也浑然不觉。片刻后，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应了声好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冯婷婷喝酒是因为她的白月光在国外订婚了，她想到新娘不是她，才心痛的酗酒。和冯婷婷在一起后，她越发肆无忌惮起来，她说吃不惯外卖，我说给她请个做饭阿姨，她皱着眉说道：方舟，我想吃你做的饭就这么难吗？不就是做个饭吗？你不能为了我去学吗？还是说你放不下你大少爷的架子？于是我这双从弹钢琴的手开始学着做饭。冯婷婷最喜欢吃鱼，我学的第一道菜就是红烧鱼，初学乍练，手艺生疏得很，一不注意就被滚烫的热油溅到手背，烫起了一个水泡，但我还是满怀欣喜地将鱼端上桌。尝试新鲜事物多少让我升起一些成就感，我期待地看着冯婷婷慢慢地夹起一筷子鱼肉放入口中，下一秒冯婷婷皱着眉头将鱼肉吐了出来，呸，难吃。她撂下筷子说：方舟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看网上说男人就是故意干不好家务，这样下次女人就不会让他们干了。我本以为你会是个例外，没想到你也是这种男人。果然还是算了，冯婷婷把我当没脾气的舔狗。我知道她想说的是我不如她的白月光，可我也努力了，我忙活了一整天，做坏了三四条鱼才做出来这么一条能吃的，油烟味熏得我一点食欲都没有。
看着他嫌弃的表情，我空荡荡的胃突然痉挛了一下。不知出于什么心思，我把烫出的水泡伸到冯婷婷眼皮子底下，说道：婷婷，我真的不是你说的这样的，你看为了做菜我的手都受伤了。冯婷婷也只是垂了垂眼，说道：活该，笨手笨脚，什么都干不好。这一刻我特别想站起身抽他一个耳光，跟他说也不伺候了，可耳边响起的提示音平息了我的怒火，我还是收敛了脾气没有说话。我安慰自己，没关系的，再忍忍，一切都会过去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一开始接近冯婷婷的时候我并不排斥，至少觉得她不是个坏人，她虽然看着有些傲气，但是也会喂学校里的流浪猫，也会温和的未来找孩子的家长指路，也会礼貌拒绝示好的男生。我想不明白他为什么独独对我这么恶劣。直到一次参加他和朋友的聚餐，我因为堵车去的晚了，站在包厢外面正要推门进去时，刚好听到他朋友问他：婷婷，有方大少爷做男朋友的感觉如何？听说你没少刁难他，他还真是对你情深一片啊，要我说你俩门当户对就好好处呗。冯婷婷冷笑了一声说道：他也配，他就是个舔狗，要不他有钱，我冯婷婷能看上他。还有，你以后少在我面前提门当户对这种封建糟粕的词汇，我不爱听。我突然就明白，冯婷婷不只是厌恶我，更厌恶门第之见隔绝了他和他的白月光，而我的身份他父母只有交口称赞的份。他既放不下奢侈的生活跟白月光过苦日子，又想追求所谓的纯爱。从那以后我开始排斥和冯婷婷接触，可偏偏我没有办法。大三那年，冯婷婷张罗着要创业，他们家是做传统行业的，这几年逐渐式微，冯婷婷觉得这是证明她能力的好时机。我二话不说拿出了自己全部的存款帮她，可因为市场调研不够充分，冯婷婷很快将钱赔了个精光。她变得有些颓废，好像逐渐看清了生活的本质。公司破产那一晚她喝了很多酒，她抱着我说道：方舟，还好有你陪在我身边。我微侧头不让她看到我脸上嫌弃的表情，然后温柔地问她：冯婷婷，你爱我吗？她没有说话，只是抬头想吻我。我心里讽刺制止了她的吻：婷婷，我不逼迫你，我等你愿意的时候我给你温了醒酒汤，现在去端给你。在一起三年我们从未发生过亲密关系，每次我想进一步时，他都以自己思想保守为由拒绝了。我也不强求，他想为了他的白月光守身如玉，刚好我也不想碰他。后来冯婷婷在他父母的支持下重新开始，这一次他创立的公司很快有了起色，事业上的成功减缓了他的心理压力，他对我的态度也缓和了很多，我们度过了感情最好的一年。直到他的白月光回国创业出了车祸，他将我独自抛在婚礼现场。婚礼是我亲自设计的户外婚礼，天蓝草绿，风景正好。我虽然遗憾等待与我宣誓的不是另一个人，但这是我欠冯婷婷的，这所有的一切就当是偿还。冯婷婷女士，你愿意嫁给方舟先生为妻子吗？不管在今后的生活当中出现顺境还是逆境，不管是疾病还是健康，都会一如既往地尊重他，包容他，不离不弃。冯婷婷刚要张嘴，她身旁的伴娘突然冲了过来，对她耳语了几句。只见冯婷婷脸色巨变，转身就往场地外跑。我捧着戒指追了出去，唤道：婷婷，今天在座的都是商界有头有脸的人物，我和我父母丢不起这个人。方家大少爷方舟婚礼上新娘当众逃婚。我拉着她的手卑微恳求道：别走，至少等我们的婚礼结束。求你了。冯婷婷眉眼一搭说道：方舟，你大度点，赵成现在在医院生命垂危，我得赶过去陪他，性命攸关的大事不比婚礼这种虚假的仪式重要吗？我说了会嫁给你就是会嫁给你，婚礼到时候我们再办个更豪华的不就好了。他说完我还是抓着他的手不放，
他不耐烦地一甩胳膊，脱下了婚纱丢在我身上。就在这时，我耳边响起了巨大的提示音，叮咚，恭喜宿主完成虐恋任务，交易完成，祝今后生活愉快。我的父母赶紧过来扶我，我却忍不住低笑出声，我自由了，我方舟终于自由了。高三毕业的那个假期，我因为接连走路摔跤被管家送到了医院，经过全方位的检查，我被确诊为肌萎缩性脊髓侧索硬化症，也就是渐冻症。这种病每10万人中也仅仅只有4到6个人才会患上，但这种发病率极低的病症却是比癌症还要残忍的绝症。我父母连夜从国外赶了回来，我妈表面上抱着我安慰说，在国外给我安排了最好的医生，肯定能把我治好，背地里却在我父亲怀里泣不成声。我一手拿着大学录取通知书，一手捏着喜欢的人写给我的纸条，脑海中不断回放着父母强颜欢笑的面容，忍不住伏到床上嚎啕大哭。我的人生才刚刚开始，可过不了多久就只能躺在床上等死，这让我怎么接受？就在我满心绝望之际，一个自称虐恋系统的东西找上我，他说他的前任宿主攻略失败，已经死了，但是他需要能量离开这个世界。如果我愿意临时和他绑定，为他提供虐恋值，他可以让我的身体痊愈。我擦了擦眼泪，冷静地问道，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他说，明天复查的结果会证明一切。事实证明，系统确实有这个能力。第二天，我身体的各项标准都恢复了正常。医生大为不解，让我定期去复查。为什么会选中我？我疑惑地问系统。他说，因为你各方面数值跟我的元素主最像，可以减少我再次绑定的能量损耗。那这个攻略对象？我存了一丝希冀不确定地问道。但系统的回答很快让我幻想破灭了。会选择跟原攻略对象数据最接近的人。需要他爱上我？不需要，你是临时宿主，你爱他就可以，让他对你虐身虐心，虐恋值达到100%，系统会自动与你解绑。其实你的真实名字是舔狗系统吧？回答我的是一阵滋滋的电流声。我同意了绑定，系统在我体内休眠后，整个假期我的身体都没再出现任何问题。医生说也许是误诊了，但真实情况只有我自己知道。我能如愿去上大学了，父母脸上也重新挂起了笑容。除了那张被压在抽屉里不见天日的纸条，系统的事情我不能告诉任何人，何况我不知道要花上多久的时间才能重获自由，何必去耽误它。从大一见到冯婷婷，系统提示我攻略，到今天她弃婚而走，整整过去了4年，终于结束了。我站起身走到了场地中央，脸上是止不住的笑容。下面宾客窃窃私语，以为我是被气疯了。我拿过话筒说道，很感谢今天在座的各位来参加我的婚礼，但是不凑巧出了些小状况。现在我想说的是，两个人有千万种结合的理由，但放弃的理由往往只需要一个。我与新娘冯婷婷大概是有缘无分，既然如此，那么我希望这段孽缘索性断得更彻底一些，请在座各位长辈见证，从今日起，我方舟与冯婷婷一刀两断，再不相干。说完我鞠躬下台。冯婷婷的父母激动地拦在我面前，小芳啊，你别说气话，婷婷她就是任性，一时冲动而已，你现在这么一闹，之后你们还怎么补办婚礼啊？舔得久了，冯婷婷身边的人都认为我离不开她，连她的父母都忘记了她嫁给我是高攀。我微微一笑说道，冯夫人，没有什么补办的婚礼了，借过。冯父冯母还要纠缠，却被我父母指挥保安拦住了。回家的路上感觉前所未有的轻松。我妈看了看我问道，决定好了？我低低地应了一声，眼眶有些湿润。刚开始追求冯婷婷的时候，我父母只以为我是少年人情窦初开的热烈，后来我放弃自尊的事情做得多了，他们觉察出了不对劲，甚至以为我被下了降头，有一段时间更是强制我与冯婷婷分开。可任他们好言相劝，我也只能一言不发。
无奈下，他们还是默认了我与冯婷婷交往，这大概也无形中增加了冯婷婷拿捏我的资本。等到夜深人静时，我还是觉得这一天的经历有些不真实。真的就这样结束了吗？我的手机再也不用为了谁24小时开机，我再也不用强迫自己对他的刁难笑脸相迎。我从床上坐起，拿出了压在抽屉下珍藏4年的那张纸条。随着岁月的流逝，纸张已经微微泛黄，上面只写了一句话：好，我们去看日出。我想18岁失约的那场晨光，大概再也照不到22岁的方舟身上了吧。冯婷婷找上门的时候，我们全家正其乐融融地吃早饭。管家话音刚落，餐桌上的氛围就变了，我父母都在小心翼翼地看着我。我见状心里一痛，立刻说道：把他赶走，他要是不走就往他身上泼泔水。管家面色发苦：少爷，咱们家没有泔水了。我爸咳嗽了两声，语带笑意地说道：最近花园不是正施肥，拿那个兑点水。冯婷婷连续被泼了3天，还是天天赖在我家门口不走。我琢磨着，心里确实有口气没出，就让管家放她进来了。花园里，我坐在遮阳伞下，悠哉悠哉地喝橙汁。冯婷婷站在烈日下，妆容斑驳地皱眉望着我。她说：方舟，你怎么回事？居然敢这么对我，我都给你发短信道歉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不就是一场婚礼吗？你要再继续这样，这婚我真的就不结了。我看着她狼狈的样子，突然就笑了：冯婷婷，你不会以为我真的想和你结婚吧？我们连证都没有领，承认你长得漂亮，家里有点钱，可是你这些引以为傲的东西我从来不缺，甚至更多。我话还没说完，冯婷婷就瞪大了眼睛，仿佛从来不认识我一般。不过也确实如此，朋友聚会，他让我弹钢琴我就弹钢琴，让我买单我就买单，一点脾气都没有。现在在他眼里，我这种行为大概能称为舔狗咬人吧。我不由想起攻略之初，因为聂心值的涨幅很小，我怕真的会耗尽余生，于是开始不断尝试去爱上冯婷婷，去认真留意她的喜好，了解她的想法。然而越是了解就越是厌恶，那些不自觉流露出的优越感，那些无形中铺垫的话语，那些明明不屑一顾却故作礼貌的说辞，尤其我心底有另一个人的身影，更忍不住时时去对比。我清楚地意识到自己这辈子都不可能会爱上冯婷婷，我想放弃了，哪怕余生短暂。就在这时，事情出现了转折，系统检测到我被迫攻略冯婷婷的痛苦，且随着对她的厌恶越来越深时，这种痛苦被系统识别鉴定为所谓的虐心值。从那以后，我越是痛苦，越是厌恶冯婷婷，虐心值就越高，直到这种情绪在婚礼上达到了顶点。爱情只有自由自在时才会叶茂花繁，任何带有强制色彩的灌溉都只会让它消亡。只消一句话，你应当爱某个人，就足以使你对这个人恨之入骨。我如是，冯婷婷亦如是。回过神来，我站起身走到冯婷婷面前，看着她说道：其实我从来没有爱过你，像你这样不懂得尊重别人的人有什么地方值得我爱呢？你现在纠缠我，无非是你父母强迫罢了和虚荣心作祟罢了。冯婷婷面色发白，讽刺一笑说道：我承认婚礼现场抛下你是我不对，但从前那些都是你愿意的，不是我逼你的，是你一厢情愿地追求我，现在反倒来怪我了。还有，你少拿我父母说事。我直视着他说道：我承认我追求你是出于某种目的，可我从没有亏待过你，是你从来不珍惜，一边跟我在一起还一边养鱼，这些我可以都不计较。冯婷婷，你自由了，别再来招惹我。冯婷婷没有再来过，她自是要脸，所有的恶意与不当都会包裹上一层名为教养的外衣，就像她故意指错的路，就像对她示好的人沦为她背后炫耀的资本。我开始逐步接手家族企业，首先进入的便是医疗行业，这家公司是4年前注册的，
虽然当年我后续的体检结果数值都是正常的，但我的父母依旧害怕。方助理，这位何博士是渐冻症医疗方面的专家，最近刚入职我们公司，如果您没有意见，后续可以跟在他身边了解学习。部门轮岗，我打算从助理做起，但是万万没想到会在这种情况下见到何明月。他面无表情地听完 HR 的介绍，扶了下眼镜，冷淡地跟我打招呼，方舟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，我结结巴巴地应道。一切仿佛又回到了高中的午后，我和他还是有些纨绔张扬的少年与冷淡的学霸少女。高中时我自视家世不错，对待学习的态度也漫不经心，可我同桌的少年不一样，他比我要小一岁，是跳级上来的，平时上课专注认真，是年级里有名的学霸。我看着他戴着眼镜冷淡的样子，就时常忍不住去逗他，然后他会一本正经地看着我说，方舟同学，请认真听讲，不然下次考试你又是倒数第一。后来我发现他很喜欢吃那种彩色糖纸的小糖，就买了一整罐子给他。他眼睛亮晶晶地看了看糖，又看了看我，我想那种神情我一辈子都不会忘。再后来，可能是被他专注学习的精神打动了，我也开始跟着学。明明请家教就能解决的问题，我却缠着他教我。他会拿着笔一遍一遍在稿纸上给我讲题，然后问我听懂了吗，如果我说听懂了，他就会夸奖我，什么方舟同学你很聪明，方舟同学你进步很大，这类哄小孩的话。偏偏我很吃这一套，那时候只有我知道，何明月表面上是代表学校参加省级竞赛的超级学霸，背地里却是个会连饭都忘记吃的小书呆。后来我渐渐发现，小书呆对他的每本书都很爱惜，哪怕是课本。小书呆很喜欢吃他妈妈做的鱼，可以连着吃三天。小书呆总是看科技类的杂志，想当个科学家。他说女孩子也能成为科学家。我好像有点喜欢小书呆。高考的前一天，我趴在书桌上，看着小书呆低头算题的专注模样，轻声说道，何明月，等高考结束，我能不能和你一起去看日出？小书呆笔尖一顿，睫毛轻颤，没有说话。回家后，我发现了书里夹着的那张纸条。可惜故事的最后，我失约了。如今再见，何明月变了很多。曾经土土的黑框眼镜换成了金丝边眼镜，当年被吐槽很丑的短发也留长了，身高更是从155窜到了170，走出去妥妥的禁欲系女神。她没有问我为什么失约，也没有见到老同学的惊喜与热络，除了刚开始叫了我的名字，后来一直称呼我方助理。不是想当科学家，怎么最后学了医？我还是没有忍住问出了口。他冷淡地回答道，没有差别，都是为人类做贡献。我大概真的是被冯婷婷无形中的破影响了，如果是四年前的方舟，应该早就直言说上一句，小书呆，你怎么对我这么冷淡？可现在的方舟不敢。这天我下班刚出公司门口，就被一个陌生的男人拦住了。他穿着 T 恤，是时下女孩喜欢的那种男大学生的模样。他说，方先生，我是赵成，可以请你帮帮我吗？赵成这个名字我曾无数次在冯婷婷嘴里听过，据说是冯家做慈善时资助过的一个男孩子，只不过我不感兴趣，从没有看过他的照片。我看了一眼紧跟着我后面下班的何明月，带着赵成上了车。赵成坐在副驾驶扯着衣角，局促不安地说道，方先生，我知道这很冒昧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只有你能帮我。他说冯婷婷拿走了他的护照，非让他留在国内，还说以后会资助他创业，可他在国外还有工作没处理完，也不要冯婷婷的资助。他是个普通人，碍于冯家的情面，不想把事情做绝了。方先生，我高中的时候是跟冯婷婷有过一段时间的暧昧，但那都是过去的事情了，我现在对他根本就没有想法，可是无论我怎么解释，他就是不听。我挑了挑眉说道，如果没记错，赵先生好像间接破坏了我的婚礼。言外之意就是凭什么我要帮他？
没想到赵成反而一脸诧异地看着我。我觉察出一丝不对劲，难道赵先生车祸重伤的消息不是你透露给冯婷婷身边人的吗？方先生，你是不是误会了？我那天只是轻微擦伤，连院都不用住，电光石火之间，好像有一些我从前没留意过的细节从脑海中划过。我看着赵成局促的样子，想着这似乎不失为一桩好的交易，于是我说道，我可以帮赵先生的忙，不过也想请赵先生帮我一个忙。再次见到冯婷婷是在一家酒吧，我和几个朋友在喝酒，这是心理医生的建议，不妨尝试些以前没尝试过的事情。冯婷婷不知道在哪个角落看到了我，醉醺醺的上来扯我，方舟，你怎么会在这？我不是说过不允许你来酒吧吗？他上下打量了一下我，一副难以接受的样子。我皱眉甩开他的手，冯婷婷，如果你不想连累你家的公司，以后见到我最好绕道走。冯婷婷一副听不懂的样子，嘴里嘟囔着，方舟，我们不分手好不好？最近家里安排了很多相亲对象，可是他们都不如你对我好。我们和好吧，我保证以后对你好，我再也不在你面前提赵成了。我嗤笑着绕开冯婷婷，她贼心不死的想贴上来。就在这时，旁边走过来一个人，截住她的手，狠狠给了她一耳光。音乐声一下就停了。我转过身，看到何明月正慢条斯理地拿消毒纸巾擦手。这么凑巧，冯婷婷尖叫一声，从地上爬起来，张牙舞爪地想还手。你是什么东西？你敢打我？方舟，他打我，你给我弄死这个臭女人。呵，你以什么身份命令我？冯婷婷，听说你家的公司最近经营有方啊。冯婷婷咬住唇，狠狠瞪了何明月一眼。以势压人，我一向是不屑于此的，只不过冯婷婷对赵成不也是如此行事，现在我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何明月走过来低头看向我，灯光昏暗，我看不清他脸上的表情，只是无端感觉一抹灼热。他微微轻声对我说道，方小舟，多年不见，这么会玩了？我有一瞬间没反应过来，愣愣地抬头看向他，然后立刻解释道，不是，我没有，我跟他分手了。我在酒吧时，我慌乱的语无伦次，一如当年。我送何明月回家时，我问他怎么会出现在酒吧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就是感觉你一直专心学术，不像是会去酒吧放松的样子。我暗怪自己在他面前像个毛头小子。何明月笑了一声，他说看到你发朋友圈了，也想去放松一下。车外路灯的光影映在他的侧脸上，我看他突然就有了勇气。我说，我能再邀请你看一次日出吗？车里沉默了半晌，何明月没有接话。是我自作多情了。我有些自暴自弃地靠在车座上，然后拿出手机打了个电话，以后我不想再看到冯婷婷在 A 市蹦跶。四年的痛苦换往后余生的健康是值得的，我感恩系统给我的机会，但这都与冯婷婷无关，我不欠她任何东西。打完电话后，我特地转过头去看何明月，她还是面无表情的样子，我却无端觉得她心情似乎好了很多。等车开到她家门口时，我先一步下车去为她开车门，然后她愣了愣，随后脸上露出一抹笑意，看着我说道，方舟同学，三天后我等你。我蓦然反应过来，这是何明月对我的回答，笑意在我脸上晕染开来。目送他上楼后，我忍不住原地欢呼一声。第二天我接到电话时，冯婷婷已经在被送到机场的路上了。利益交换有时候就是这么简单，我到时他母亲正愁眉苦脸地安慰他，母女俩看到我都眼前一亮，随后又皱起了眉头，只因为我空着手什么都没拿。冯夫人，我想单独跟冯婷婷谈谈。她母亲忙不迭地表示要去卫生间。冯婷婷有些得意地说道，方舟，你果然忘不掉我。看着她普信的样子，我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然后将一支录音笔丢给了她。冯婷婷疑惑地看着我，这是什么？
是能彻底击溃你心里的好东西呀。冯婷婷按下了播放键，赵成的声音响起，方先生，不瞒你说，我现在真的很讨厌冯婷婷，但是他们家对我有恩，我不能撕破脸。我婉拒过无数次，可越是拒绝他就越是觉得我是真爱他，为了他好才不跟他在一起的，简直不要太不信，我早就受够了。我当初出国就是为了躲开他，还没等录音放完，冯婷婷就狠狠地将录音笔摔了出去。他说，方舟，你以为这样我就会爱你吗？你就是个舔狗，给你机会上位你都抓不住，现在还想来诬陷赵成。实话告诉你吧，就是赵成邀请我出国的。我笑着说道，随你怎么想吧，我今天来就是为你送行的。冯婷婷，被人彻底否认的滋味不好受吧？你知道当初你创业的时候，为什么我只是出钱，却从不把方家的资源介绍给你吗？因为我根本就不爱你，花点钱能解决的问题，我怎么会牵扯到自家公司？今天我们算是彻底两清了。说完我转身就走，任冯婷婷在身后无能狂怒。她以为的白月光，其实对她厌烦不已。她以为的痴情人，其实从未爱过她。距离与何明月约定的时间还有一天，我直接叫了妆造团队上门，折腾了半天也还是不满意。我记得小时候我爸说过，免费的东西才是最贵的，例如爱，例如空气。所以自从四年前失约后，我再也没去海边看过日出。何明月说凌晨五点会在家等我，我忐忑的根本睡不着，于是提前开车到了他家楼下。意外的是，他的卧室居然也亮着灯。我拿起手机给他发了个微信，明月，睡了吗？但是你好像忘记关灯了。何明月拉开车门坐上副驾驶的时候，一向没有表情的脸上挂了一丝窘迫，于是我问他怎么来这么早。他看了看我，垂下眼叹了口气说道，我怕。我心里一阵酸痛，是我不好。我抿了抿唇说道，这次再也不会了，以后都不会了。去海边的路上，我想起曾经的猜测，不由说道，明月，我有几个问题，如果你愿意可以告诉我答案。好。赵成车祸重伤的消息是你安排人透露给冯婷婷的，对吗？是。何明月没有看我，我余光却别见她蓦然蜷缩的手指。为什么？我只是想帮你看清她到底值不值得，顺便我也想为自己再争取一次。或许你会觉得我心机，但是方舟，我不后悔。傻瓜，我怎么会觉得你心机呢？我只是心疼你呀。如果冯婷婷没有走，你会来吗？不会，四年前你没有来，我没有资格去打扰你的生活。如果她没有走，我会祝你幸福。这些年你一直在关注我，是吗？没有去做科研，转而去学医，是因为我吗？是用另一种方式为人类做贡献。两年前冯婷婷去露营，那座山特别偏僻，可我刚好就碰到一对来露营的人，跟你有关系吗？学校社团活动，我为他们选了那座山。为什么从来不出现？我怕会打扰到你。我带何明月来看日出的地方，堪称海岸最佳观景点。我们坐在石头上，看着朝阳慢慢从海平面跃起，橙色的光细碎地洒在海面。我转头去看何明月，却发现他也正在看着我。他面上一抹薄红，我一时分不清究竟是阳光映在了他的脸上，还是他红了面颊。他眼眸清澈，轻声问我，方舟同学，我们一起看了日出，现在你还喜欢吃糖吗？我微微一笑道，喜欢，我一直都喜欢，只喜欢。番外和何明月结婚的第一年，我们又来到了海边看日出，不过这次不同的是，我把他带到一块石头前。我对他说，这里有一个关于时间的秘密。他伸出手在石头上细细摸索，仔细寻找，终于在石头靠下的位置发现了不同，那里刻了字，深浅不一的四个月字。我说，我每年的那一天都会到这里来看日出，每看一次就会刻一个字，我偶尔会幻想
你突然出现在我面前。现在幻想实现了。明月将把头埋进我怀里，吸了吸鼻子。我低头吻了吻她的额头。上学时，周围人都觉得明月很高冷，不愿意跟她玩。只有我知道，她只是不擅长与人打交道。我不要摘月，我要奔明月而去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谢谢大家。